你们说怎么能这样呢？同样是迷你村的人，为什么送给薯片的就叫做送给薯片大帅哥的地图，送给我的就是无爱坑半拉地图？哼，我的内心受到一万点伤害，需要赶紧吃个西瓜味的冰棍压压惊。送给半拉的地图应该向这个小粉丝学习，首先公告里来一句感谢游玩，再在跑酷之前给半拉来一句加油，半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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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巴巴拉巴拉拉。关卡呢就设置前面这些简单的剪袍子关卡，我能够拿上小剪刀剪吧剪吧顺利过关，偶尔再来点小惊喜，比如这个半拉未来可期，半拉人间理想，哎呀妈呀老肉麻了，特别是这两句哈，我爱半拉 happy 辣子仙女辣子，看到这些话我的心都融化了。最后来个解密，半拉美不美？美呀，不美肯定选美呀，美呀这边还有箱子，不信我带你们去看看，不美这里肯定是一条岩浆坑，我都猜到了。先把深海呼吸药剂放到工具栏，吃了它之后再有水柱就完全不是问题。哇哦，制作一个大爱心送给我，马上就要结束了。哎呀，脚下是云团，这个坑是心跳水立方，我看到下面的出口了，就等我们勇敢跳下去了，连水里都有一个漂亮的爱心倒影。最后再给我来一个爱心，巴拉的开心程度达到10000倍。哎，后面还有，这是可以上去的通道，你们看发射器里不要装炸药，装烟花都好看呀，是吧？等到吃完星星之后再突然告诉你还有一个彩蛋，没错，这是我的头像，好看到我要跺脚啦！真是辛苦这位小粉丝了，给我们做了这么好的地图示范。嘿嘿，这些给巴拉制作地图的小技巧你学会了吗？